所兄兄姐，愿主英文的平安，甲咱每一个兄三甲弟弟。今日无事要用伫黑暗中发出光来。光，咱第一个定定听到的比喻是啥物？细汉囡仔拢定唱讲，我要参照一支啥物？一支箭，爱点火光。咱定定用蜡烛来做一个比喻。蜡烛，啥物时阵用会着？熄电时阵吼，我较早细汉拢做爱熄电，感觉气氛特别好。在熄电时阵啊，拢点一支蜡烛，菜袂好。啊，明明行到迄个便所，拢爱摕一支蜡烛，感觉行行，无你看无便所咩？除了蜡烛，佫有啥物？哦，再紧就生日，生日快乐！生日时嘛用着，但是咱拢有一个习惯，若要用蜡烛时，一定爱甲啥物撇火？电火撇火，为什物？啊，无咱有看蜡烛咧光。你若讲光影影时阵，你点迄支蜡烛，敢看会出蜡烛光无？无。为什物哪安尼？因为蜡烛光到比电火较光。无。今日咱读的圣经在伊甲咱讲啥物？13章12节，伊讲，迄个暝要过，你是君啊。暝要过，你是君啊。伊就是讲，迄个黑暗已经要过去啊，日已经要出来。日头若出来时阵，蜡烛敢有光？无光。所以讲啊，咱要做光做蜡烛，就爱趁时来行。因为蜡烛是咱，总是光是啥？是上帝。当上帝若过来的时候，敢有需要咱的蜡烛？无需要。无需要，所以咱蜡烛要发光，就爱趁啥物？上帝要来之前，咱爱紧发出迄个光，才有迄个记啊。所以耶稣在讲，咱是世间的光，总是当上帝光过来时，迄就是审判时，是末日的时。所以圣经提醒咱，着趁时去做咱应该爱去做，总是咱要安怎做？咱讲个蜡烛要会光，着爱伫暗的所在。所以啦，真侪人拢知影，咱基督教的信仰，毋是一个出世的信仰，毋是讲离开即个世界，家己毕业签山啦，来当啊修行，家己得着就好。主要所讲啥？咱是世间的光，爱行往世界，行往人群，行往百姓，特别行到行去遐个需要人的所在。咱来想想，遐个需要人一定拢是啥物？咱个社会上阶级。上黑暗的、上歹过的、上无人要去讲的、上无尊严、无地位的，总是耶稣讲：恁是光，只有伫迄个暗的所在，恁的光才有作用，恁的光才有影响人。若是换倒转来，即个世界甲咱教的毋是安尼的。咱若做光要囥喺倒，嘛着插伫蜡烛，插伫电灯管顶嘛，互人欣赏。倒一个要行去暗的所在，当遐做人的照光内面路啊。咱讲马嘛，伫菜伫电灯管顶，无嘛啊啦，无嘛菜伫桌仔顶，做布置，互人欣赏，互人欣赏。咱若要去照光人的路，要行去迄个野外，行去一个外口黑暗的所在，行去你嘛毋知你要行去倒个所在。这是主讲咱是烛，咱是一支烛，世间的光，黑暗就是咱应该爱去的所在。所以咱像世间人想无共款，世间人是爱啊。爱好，爱独善其身，就是主甲咱讲，咱是烛，要发挥迄个烛的功用，就爱上近迄个暗的所在，互恁的光伫暗的所在显明出来，来照光遐需要的人，来照光遐需要的代志。而遐主毋是讲咱一个人是光尔，伊讲咱众人拢是光，所以咱并无孤单。咱虽讲是一支烛，伫遐咧点，但是主讲咱有当时物件做。咱有当时物件做，当咱自己做伙时，你会感受到迄份的温暖。为什么？因为咱拢有共款的目标，共款的救主，共款的身份。蜡烛有一个真特别的特色，蜡烛啊，知影伊的有限。一旦我若点落去，
有一天我会收较无去，无去想就是我生命结束的时。总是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袂去想讲，那安尼我莫甲点好啊。因为当咱信主的时阵，咱哪一个已经点去啊？但是点去时，你到底有发挥哪一个功用啊无？你是点咧互看水的，还是真正发挥你的功用，伫暗的所在来照光，互人因为你的光来得到祝福？好亲像咱所创造遮物件共款，咱拢有买足侪产品，无论是手机。无论是咱爱的物件，咱爱礼物，足侪物件，咱的厝内你迄柜子你甲拍开看，内面足侪物件拢是你喜的。但是请问，你若是迄个物件互创造出来，你有啥物款的期待？我会当发挥功用嘛？我互创造出来，就算我是一支手机啊，我嘛讲来我会当发挥功用。诚做安那，我的主人、甲伊的朋友、甲伊的亲人，会当沟通，真正。增加因的感情，会当好好来帮助我的主人，帮助伊的需要，帮助伊的人际，甚至伫伊需要急救的时候，我这支手机啊，搁当发挥功用，互伊求救。手机啊，互创造出来，嘛有即款的期待。但是你当想想，当迄支机啊，若互你买来，你甲关伫咧拄仔内面，拢无咧甲用时阵，伊会安怎？伊会流目屎。咱人嘛是互创造出来。人即个世间上大的无奈、上大的遗产是啥物？不被需要。当一个人若不被需要，是伊安怎？伊就忧郁症，伊会感觉我活无价值，伊也爱我，伊嘛爱伫我。啊，我想要做啥物，人也爱接纳，安尼我活得要创啥？当一个人行无路时阵，无互尊重，无互接纳，伊的性命无互肯定伊的价值时阵，伊行袂落去。伊行袂落去，伊会想要自杀，用安尼来结束伊的生命。咱每一人受创造，拢有咱的生命意义，甲咱生命目的。所以上帝用真济受创造的，甚至咱家己创造出来物件，来提醒咱即个事实。但是偌侪基督徒掠了即个事实，愿意用咱的光去上分迄个黑暗，互咱的光真正有功用，毋是只点好看。所以讲，基督徒为什么要守主日？为什么要礼拜？咱是因为为着守来守，为着上帝交代咱着来。上帝是爱咱的光，通过咱的组织做伙，搁一甲彼此来提醒，咱伫圣灵接光，咱的接，并无算做是啥物。所以咱在祈祷的时候，甲主讲，我也是只是一个卑微的，我是只是卑微的人，你卑微的器具。愿互主来用，因为当主来临在，当咱伫圣殿内面，你会发现，咱每一个光无算做是啥物，只有剩主的光。但是反倒来想，咱虽然光卑微，想袂到主，伊要搁用咱的光。主家己的光已经真光啊，会当照光全世界。伊竟然肯用咱小小的智慧，互咱会当参与当间去照光即个世界。这是主互咱的福气，也是主互咱的使命。主讲咱是世界的光，人若点灯是无放伫倒下，会放伫倒仔顶要照光全家的人。所以主嘛应允咱只要好好做迄个光，嘛咱一个人信主得救，咱全家也要得救。所以通看见咱的光是真特别，咱的光是受祝福的。咱的光是上帝欢喜的，但是要做好一个光，有伊的条件。伫咱生活内面，咱会当来看见，真侪时阵，咱感觉圣经甲咱教是安尼，爱做好，爱款待厝边，爱安怎帮助人，无计较，无求回报。但是咱伫真实的生活内面，咱敢会当做到安尼？当咱做时，有当时咱感觉，做拢笑戆呆。迄做也无得着啥物好物啊，也无讲我今日做了，当日老板甲我加薪，啊是讲我伫路捡着1000箍，拢也无即种好康的代志。但是咱做得好，到底是要达成啥物款的祝福？主叫咱做迄个好，到底是要互咱看见生命啥物款的价值？即个影片是人传到我的，我看了真感动，因为咱的基督徒的一生，
就好产就是安尼。咱咧做时，咱拢毋知你着啥物，嘛毋知啥物款诶效果，嘛毋知咱做到落尾有结果啊无。但是即个影片伊要甲咱讲，这就是祝福咱诶人生。无在你得到偌济外在诶物质，是在你用你诶疼，用你诶性命去改变另外一个性命，互伊参像你共款感受着主诶疼。即个社会就算有有好业有善食，有缘投有歹，有悬有低，但是因为疼，遮拢无算做是啥。所以圣经才甲咱讲，伫疼内面是无惊吓，伫疼内面是无批评的，伫疼内面是无比较的，伫疼内面只有接纳，只有尊重，只有帮助，只有看到伊个需要的，而且我会当做啥物来帮助伊。虽讲我有限，拢是只要我肯去做，我有限要通过主无限的疼来成就无限的信仰甲技术。咱做伙来看即个影片。เขาจะได้อะไร ถ้าเขาทำแบบนี้ทุกวัน เขาจะไม่ได้อะไรเลย ไม่ได้ดูแลเพื่อนไม่ได้ออกทีวี ไม่มีแขกรู้จัก ไม่ได้มีชื่อเสียงที่มากขึ้น เพราะสิ่งที่เขาได้ คือได้แค่ความรู้สึก ได้เห็นความสุข ได้เข้าใจ ได้ความรัก ได้ในสิ่งที่เงินซื้อไม่ได้ ได้โลกที่สวยงามกว่าเดิม ในชีวิตคุณ อะไรคือสิ่งที่คุณต้องการมากที่สุด ให้ประกันชีวิตเชื่อในความดี 咱看见即个影片内面，伊做的小可代志哦，毋是超过伊会当做。当伊开始做时啊，你看到人拢甲害头，闹戆戆甲即款样的。毋嘛伊害头尔，然后斗相共，你嘛怀疑讲，即个人是有问题啊无？逐工拢来关钱，即是有问题啊无？总是啊，伊欢喜去做，虽然伊会当做毋是真做，但是伊尽伊的力去做。伊做到落尾所改变，互真侪人拢想象袂到。伊家己心哪来哪好，受伊帮衬的人心嘛受调整，
知影讲人就是爱有疼，爱互相斗相共，即个世间才有温暖。所以你看，迄个囡仔到落尾当去读册，我相信对伊一生到落尾，伊会真做一个帮衬人的人。是即伫边仔看笑话遐个人，害头遐个，到落尾拢发现什么？原来人生会当无共款，原来人生会当无共款。咱少年拢捌唱过一条诗歌，叫“把冷漠变成爱”。主互咱的疼，就是要叫咱迄个冷淡，伫迄个生疏，伫迄个分别，伫迄个现实的社会环境内面，来行出无共款的，互人看见。咱的基督徒的性命就是安尼。你敢会当想象，当即个代志还未互咱看到结局时，若是一开始，伊所拄着，敢毋是拄咱的家庭拄着，咱伫生活中拄着。咱有时嘛是会拄着无好的同事，工课无顺遂的时阵，咱会拄着咱生活困境的时阵，咱安怎去想，安怎去面对这个问题？我相信真侪人啥啦，批评、埋怨，哪会安尼？别人拢拄袂着，甲我拄着，有啥物好康的拢伊的，是我上帝无祝福我。你若安尼想的是安怎？拄好中着魔鬼的。因为魔鬼就是无爱你看清楚。当你若愿意照上帝去行时，你所得到祝福超过你所想象。你会当改变的是全世界。魔鬼无爱你看到真正，魔鬼无爱互你的光照伫人的面前，伊爱你啊，把光家己藏起来。上好是拢爱点，莫浪费你的性命，浪费你的钱财，浪费你的青春，浪费你的才情，家己用就好，独善其身。但是你会当想象，咱人拢有需要时，拢有危急的时，拢有艰苦需要人斗相共的时。